大家好，欢迎来到球哥来了。北京时间4月27日，湖人输给了强敌灰熊，失去了提前在客场结束这轮系列赛的机会。不过现在看起来，这场比赛湖人的失败，尤其是詹姆斯3分9中1，状态不好，或许是有理由的。因为在赛后，有湖人的跟队记者直接爆料，詹皇身体有恙，关键战疑似是带着重感冒上场的。詹姆斯自己已经在赛后道歉背锅了，承认打得不好。但是他却全然没有提自己身体状态不好的消息。赛后，湖人的跟队记者，也是詹皇骑士时期就已经在报道他消息的御用记者 Jason Fagan 就带来了一个重磅爆料：勒布朗打得不好，或许是有理由的。他在发布会上一直在咳嗽，而且在吸鼻子，可能是出现了感冒发烧的情况。他自己不说，不代表他的身体没问题。现在詹姆斯的记者直接说出了这种话，你说他都一直咳嗽了，这能打好吗？发烧、咳嗽、坚持比赛，这确实也没办法。希望等到回到主场之后，詹姆斯的身体能够痊愈康复。他并不是一个喜欢找借口的人，但是如果能够上演黑旗奇迹这么好的机会，最终却因为感冒发烧的原因被终结，那就太可惜了。詹姆斯手感这么差，绝对不仅仅是单纯因为状态下滑，年龄大了一些，跟他身体不在最佳也是有很大的关系。其实随着系列赛的进行，能够感觉到詹皇现在是越来越疲惫了。下一场比赛对于湖人来讲，就是提前进行的生死战，赢球就能晋级，输了大概率就得回家。詹姆斯不想说出自己的这个身体状态不佳的情况，也是怕坏了队内军心，给对面可乘之机，让对面觉得机会来了，我要干你们了。人家要一听詹姆斯得病了，那肯定就觉得我一定能赢了。而且要知道，现在这个系列赛势头是很重要的一个因素，最后的机会就是 G6 了。打到第7场的话，詹姆斯的体能、客场因素、休息时间不足、年轻球员心态崩溃等各方面的原因，会成为压垮湖人的一大捧稻草。所以第6场，詹姆斯必须以身作则，从一上来就玩命干，不能再考虑什么得病之类的因素了。诺维斯基当初总决赛也是发烧都能战胜热火拿冠军，他现在就要展现出这样的一个态度，也只有赢球才能够让对面闭嘴，让那些挑衅他，包括不尊重他的年轻人为此付出代价。浓眉哥成为湖人全场唯一亮点。在前一场低迷的情况下，本场强势触底反弹，出战35分钟，23投14中，砍下了31分19篮板，外加1助攻1抢断2盖帽的大号2双。在大比分输球的情况下，交出+6正负值，单场19个篮板球，追平了个人季后赛纪录。他曾在2018年对阵勇士的比赛中单场抢下19个篮板，当时他还在为鹈鹕效力，这也是浓眉哥本赛季季后赛第2次单场砍下至少30分15篮板，成为湖人队史第5位单赛季多次砍下30+15的球员。前4位分别是埃尔金贝勒、张伯伦、贾巴尔和奥尼尔。只可惜浓眉哥触底反弹的表现没能帮助球队拿下胜利，也难掩湖人本场比赛的4大弊病。第一大弊病是求胜心，在大比分3比1领先的情况下，湖人还有大量的退路可选，而灰熊则是退无可退，因此湖人根本没有做好殊死一搏的准备，从核心球员到角色球员都十分慢热。第二大弊病是失误问题，全场湖人出现了13次失误。赛后詹姆斯也明确喊话全队，下一场必须要减少失误，本场詹姆斯出战5次失误。第三大弊病是篮板保护出现问题，面对连损内线大将的灰熊，浓眉哥抓下了19个篮板，但篮板保护并不是一个人的事情。赛后詹姆斯同样强调了这一点，球队必须要保护好篮板。最后一大弊病是不合理的进攻选择，赛后湖人主帅哈姆特别强调了这一点，湖人每次打出流畅进攻之后，都会出现一些离谱的奖励球，选择一些毫无威胁的外线匆忙出手。詹姆斯显然需要为失利负责，全场詹姆斯出战37分钟，17投仅5中，3分9 9投1中，得到了15分10板5助2断1帽的同时，出现了5次失误，本场3分9中1，也是詹姆斯这轮系列赛投射表现的缩影。过去3场比赛，詹姆斯3分28投仅3中，命中率为 11%。 系列赛至今，詹姆斯3分36投6中，命中率为 17%。 对于自己糟糕的表现，詹姆斯十分自责，赛后在采访中直接爆粗口，表示今晚我打得跟屎一样， G6 会打得更好，下一场比赛对于湖人来说必须拿下，
否则他们再到灰熊主场打抢七大战，凶多吉少。詹姆斯赛后针对第6场比赛道出了策略，主场氛围会让我们受益，我们需要抢好篮板，减少失误。这场比赛之后接受采访，哈姆谈到本场失利说，我们有一些不合理的进攻选择，并且我们无法抢到篮板，如果你给他们2、3次机会，他们会让你付出代价的。很显然，哈姆对于2点是很不满，湖人的进攻选择跟篮板球保护不好，是引起了哈姆的抱怨，但实际上哈姆真的没有理由这样责怪湖人球员。湖人之所以出现这样的问题，就是跟哈姆的摆阵有关。实际上在常规赛末尾阶段，布朗的外线3分就已经是表现很糟糕，到了季后赛，布朗更是没有回暖迹象，出现空位机会，布朗依旧是频频打铁。到了这场比赛，布朗更是直接不敢投了，所以这样的情况下，湖人根本没有办法打出好的进攻。至于哈姆抱怨湖人的篮板球，更是没有理由。湖人这场比赛之所以篮板球保护不好，还是因为湖人执迷使用小个阵容。反观面对灰熊的蒂尔曼、杰克逊，湖人这个时候根本没有办法保护住篮板球，外线上布朗成为漏勺，内线也真的是毫无防守可言。这个时候你指望詹姆斯拯救全场是不现实的事情，因此湖人想要改变的话，是需要哈姆自己觉醒才行。系列赛已经打了5场比赛，小个阵容每次都是被灰熊打爆拉开比分，但是直到现在哈姆还没有做出改变。同时现在的哈姆也真的该重用一人了，而这个人就是范德比尔特。在季后赛，范德比尔特是打出了不错的表现，尤其是在防守端，范德比尔特对于湖人的帮助巨大，而且范德比尔特有时候也能够成为进攻端的骑兵。反观现在的布朗，明明已经非常糟糕，所以这个时候布朗应该把所有上场时间都给范德比尔特，毕竟现在范德比尔特上场时间不多，在这场比赛中，范德比尔特也只有不到18分钟的上场时间。反观布朗表现如此糟糕，还得到了12分钟的上场时间，所以接下来的比赛湖人想要赢球的话，范德比尔特应该得到重用才行。詹皇愿意道歉认错背锅，说明这轮比赛他还是想赢的，愿意主动道歉认错，而且放狠话，下一场必须要赢，这就是一个领袖的态度了。而且相比詹姆斯，浓眉更是放出了霸气狠话，下一场比赛他愿意打48分钟，只要能赢球就行。但是浓眉有个问题，他无法控制自己什么时候上场和下场，让他下场的时候他只能下去，而做出这个决定的是哈姆教练。第3节后半段，浓眉哥一下去，湖人被对面打了一个19-2的反击狂潮，把分差扩大到18分。那时候浓眉直接被换下了，所以这场比赛浓眉忍无可忍，他在赛后隔空喊话，主教练哈姆说，如果教练让他打48分钟，那他接受，意思很明显，这场球湖人输就是输在不应该的时候把他换下。那你为什么要把他换下？你就得问哈姆在想些什么了，那个大光头脑袋里装的到底是什么东西，这能把他换下吗？浓眉等于直接给教练放狠话了，别再换他了。哈姆想一想，这场不把浓眉换下能输吗？那前脆下一场我打48分钟，我先把话放在这，你就可以不用换我了。现在浓眉都说这种话了，哈姆教练在下一场应该就很懂了，换谁都可以，换浓眉不行。詹姆斯说必须要赢，浓眉说我要打满，湖人没有给自己留退路，下一场球等于是提前进行的生死战，湖人不能再输了。好了，本期视频就到这里了，我们下期见。